峰会，当时姚哥还有这个 NBA 的总裁肖华也都参加了这个会议。好，咱们回到比赛啊，这边中国队呢是拿到了第一波的进攻球权，这个防守一定要硬，上去把对逼上去，然后打反击，对，打反击打开了之后啊，是最好的这种上分的一个方法。中国队这边开场都在传球啊，主要不行，这是开张球啊。对，而且挡拆之后，阿联要外弹之后投篮有很多机会。我们看，挡完拆之后，对，哎，对外弹之后他会有很多机会投篮。对，五球易建联的中距离。其实叙利亚呀，因为这上一个掩护无前，基地给易建联。还是这位置，好球！一上来8-0领先，要控制位置，不要盲目的下手去断球。对，一个容易。这个犯规，另外一个容易失位。郭艾伦突分，易建联撤步的中距离，好球！这几乎都是一个就是不设防的状态，因为郭艾伦也接挡拆，接挡拆之后阿联挡大中锋，对，给空中接力，对，接力，对，这个配合，这吴前一直在挡着阿联这个大中锋去延误啊，对，其实一直在等阿联这个人。看来这几天的这个集训呢，球员对李丹指导的这个战术啊，还是接受的比较快啊。对，好球，钉板大帽，看一下郭艾伦的反击。好球，之前同样的位置，好球，第三个三分球命中。这个球我觉得大哲打得非常合理啊，突破分球应该是一个比较主要的打法，因为出来看郭艾伦的三分球，好球。好球，叙利亚突破分球应该是一个比较主要的打法，因为他这个确实感觉上啊，训练的时间不是特别长，所以这种打法相对来说简单一些。所以就是我们在防守端啊，就是对防守不贴吗？郭艾伦中距离好球，开局阶段到现在为止啊，虽然郭艾伦强行突破，这个就是他的特点，对。如果遇到这种机会了之后啊，大家就不要这个大石头就不要想那么多了，一对一当中行进间就是你的机会。对，对，要打快的话，一出球一定要快，一传拐门直接冲起来造犯规，漂亮。第一发有了，守楼全场，哎呀，郭艾伦又来了，左手的上篮漂亮，没人跟得上，真的是和澳大利亚追的，因为毕竟明年这个世界杯比赛里，澳大利亚如果是全军出击的话，甚至有机会能进前四。好球，郭艾伦上反篮，就是这个，刚才说菲律宾再。